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探討 Lenovo ThinkPad 嘅電子版維修，幫助大家解決常見故障。首先，當你發現電腦無法啟動或者有異常聲音，可能就係電路板出現問題。開始之前，記住可以透過我哋提供嘅免費診斷服務，確定問題所在。第一步，準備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絲批、焊接工具同埋測試儀器。喺維修之前，確保電腦已經斷電，避免任何電擊風險。然後慢慢拆開機殼，特別小心螺絲同埋連接線。第二步，檢查電子板上有冇燒焦嘅元件或者電容。如果發現有損壞元件，可以考慮更換。記住，修理之前最好先了解返原廠零件嘅型號，方便選擇合適嘅替換品。第三步，進行焊接修理。如果你冇相關經驗，建議尋求專業人士協助。我哋公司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將電腦送到專業維修中心。維修前，我哋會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。第四步，完成維修後，仔細檢查所有連接，確保冇漏焊或短路情況。然後重新組裝機殼，確保所有螺絲都緊固好。最後啟動電腦，確認一切運行正常。如果你對維修過程有疑問，或者想了解更多相關知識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。記得安全第一，適當嘅工具同技巧係成功維修嘅關鍵。希望呢段教學可以幫到你，令你嘅 Lenovo ThinkPad 重返工作狀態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